去，把你们老板给我叫过来，不然这事儿今天没完。我们老板在忙。如果你觉得我们甜品有问题，我可以帮你换一份，那请你不要再摔东西了。哎呦，宝贝，别哭了。雪东怎么回事？他们非说我们甜品里有苍蝇。没事没事。怎么我们每次来都吃不到，你们一来就有苍蝇？你什么意思啊你？你是说我们故意在找茬了是吧？ 这不明摆着吗？你，你们说话可得凭良心。自己的东西出了问题，还怪我们来的不是时候。你们让一个怕虫子的人吃虫子，知道宝宝心理阴影面积有多大吗？今天还想倒打一耙，告诉你没门儿。宝别哭了啊，哥哥给你讨个公道。哎，别嚎了。今天这个店里，你们要找不出一只苍蝇，我就对你们惨无人道。 你想干嘛呀？来看呀，要打人啦、啊！自己没理还说不，还要动手啊！我跟你讲，你别乱来，你要是乱来的话，我就把你们发到网上去！来啊，你敢、啊？这么厉害呢？程姐，他们非说我们甜品里面有苍蝇，在这闹事。雨神、嗯、姐姐，你别怕，有我在，我不信他们敢怎么样。姐，你先上去，这里交给我们。 你们想怎么样、啊？很简单，先向我们道歉，然后免单。这事儿啊，就这么算了。哎，来劲了是吧？道歉可以，先把钱赔了。赔不赔钱的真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啊，我们要一个公道。对，你们好像理解错意思了。不是我赔你们，是你们赔我。我这套盘子是从意大利买回来的。 你们摔碎了其中一个，其他几个也用不了了。我当时买的时候五千块，现在给你们折个旧，四千。雪冬，把其他盘子包起来。得嘞。嘿、哎，你疯了！一个破盘子居然让我们赔四千，你打劫啊！不信你自己去网上查。妹妹，我们的甜品有没有问题，你心里比我更清楚。 我呢，从来不主动挑事，但更不怕事，所以别仗着自己年龄小，在这为所欲为。我不是你父母，也不是你男朋友，不会惯着你。还有，把刚才的视频删了，不然我可以告你们侵犯个人隐私。啊！哎哎你。 还不走？走！女神姐姐，牛啊！也不看是谁的姐。程程，福利院有好多记者，你现在方便吗？你先别急，我马上过来。我要去趟福利院，你们陪雪冬，照顾一下店。 哦，跟不跟？丁哥说过来保护人，结果人走了。他不是让我们帮忙看店吗？要不给丁哥打个电话，让他跟去看看。哦。丁哥，女神姐姐去福利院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 五年欧洲国际舞蹈大赛，请问程逢当时因为什么决赛？是网上传的那样故意的吗？什么情况？我真的不清楚。反正我知道程程他不是那种人，他肯定是有很重要的事情才会不打招呼就离开的。没打招呼吗？这么不负责任的吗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他肯定有很重要的事情来不及告诉我。你受伤是因为程逢不在，影响了你现场发挥导致的吗？我受伤是因为我不习惯一个人跳舞，所以才受伤的，跟程程没有关系。 正是因为程冯不在场，导致你临时改舞，即使不是直接原因，也是间接导致。不是的，是我自己跳的不好，是我太笨了，好好的我跳个舞都能摔倒，跟程程没有任何关系，全是我自己的原因。你现在还为他说话，真是个善良的人。请问你受伤之后离开舞台，对你的生活和经济造成了什么样的影响和冲击呢？我现在的样子，你们不是都看见了吗？ 听说你男朋友因为你残疾和你分手是真的吗？你们不要再问了。哎，哎、小姐，哎、不要问了，你们让开。哎、小姐？当年您缺菜的原因到底是什么？九安小姐的腿伤是您造成的吗？哎、这么多年您在福利院所做的一切根本不是热心慈善，只是为了赎罪，让自己好过一点，对吗？哎、之前我在书咖已经说的很明白，我不想再说第二次，所以今天就到这里吧、哎。哎 把别人腿弄残，还在这里惺惺作态，看着都不说话这么强势，网上那些霸凌欺负同学肯定是真的，肯定是真的。大家有什么问题问我也一样，我们去那边聊吧。你好，还好吗？ 你别紧张，阿爹，你先去外面等我，我跟阿英说几句话。好。你有没有摔到哪里啊？要不要去医院看一下？没事，幸好你们来了，要不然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应付他们。这件事因我而起，你放心，我会尽快解决的。 喂，程程。这次代言拍摄的事情要暂停一下，因为你这件事情对品牌的影响很大，公司正在想解决方案。不过你放心啊，我一定会尽力帮你解决的。意料之中，可以理解。行，那就这样，有什么消息的话，我会及时跟你通报。怎么了，程程。h A 的代言。 拍摄暂停了啊？那怎么办？只是暂停，也不是解约，没事儿。你真的变了很多，程程。以前的你死气沉沉的，现在即使在这么大的困难面前，还是能做到处变不惊，替你高兴。以前。 那是自我放逐。现在想为了自己和他变得更好。你怎么来了？我去书开找你，梁若生说你急忙赶到这里来，我不放心，就跟过来看看。 幸亏及时赶到，要不然如果被拍了，那可就火上浇油了。H A 的代言可能要黄了，就因为这，还真是资本无情。不过没事儿，只要咱们把这件事情解决了，就没事了。哦，对了，那边你问了吗？有什么进展吗？说是资料整理全部清空了，让我再找找看有没有备份。 其实还有一个办法，看能不能让阿音帮忙出面澄清一下，毕竟是当事人，说话还是有一定可信度的。你觉得真的有用吗？不论他说什么，结果都只会变成我在利用朋友给自己洗白，到最后，罪名又要多加不止一条。没事儿，这条路行不通，咱们就走下一条。只要路没有完全堵死。 我们就还是有希望的，我一定会查出到底是谁在背后放黑料的。干嘛用这种眼神看着我啊？你自从谈恋爱之后，整个人都变矫情了。你还我之前那个清冷女神。 比出道舞跳得好啊,啊！我觉得呀、啊，你以后走谐星路线，这更适合你。干嘛、啊？刘星、啊啊啊、要抱了！别动了，我我要抱了！哇，好香啊！怎么还不来啊？我都快饿死了。刘生别站着了，快过来。再等一下，还有个人呢。 小云，你终于来了，大家都在等你呢，快进来吧。啊，我坐这儿。小云，你不是电话不接、信息不回的吗？ 程程，我看他们网上骂你，我看了可生气了，我想骂回去，可是他们人太多了，我骂不过来。我没事，只要你不生气就好。好了，那既然大家都到齐了，我们一起举杯吧，赶走霉运，逆风翻盘。好，好，来，干杯！ 给个痛快话，这姐妹到底还要不要做了？如果你觉得真的因为连若深，我们连姐妹都做不成的话，那从今晚以后，只要你在的地方，我就不会出现，免得大家都尴尬。如果你感觉大家还能做姐妹，那就干了这杯酒。 尘往事全部翻篇，以后该怎样还是怎样，你还是我的小云妹妹。 生气归生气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想过要跟你绝交。我只是一下接受不了，我的好朋友明知道我接受不了我的学生进娱乐圈，还私下瞒着我。但可能你说的对，我只是他的老师，没有办法替他做任何决定。 这段时间，我想了很多，可能是我，确实，我和宝林和好，和你没关系。你这边，我还没想好。 哦，只要大家还好好的就好。啊、好了好了好了，吃火锅，多好吃呀、啊！吃菜，来，山珍。嗯,、啊、嗯慢点儿嗯。宝玲姐，你先送这家伙回去吧，我跟小云有些话要说。我没有话要跟你说。 干嘛？嗯，羡慕吧。哎，我也挺羡慕的。有时候我就是想不通，像我们这么优秀的人，为什么会沦落成为单身狗呢？难道这世道变了？姐跟你不一样，姐是不想找，你是找不着。嗯，罗琳姐，等等我、嗯。 姐姐，阿爹，我最近看了一个很有意思的漫画，你猜是什么？是什么？以后再告诉你。你是不是觉得我好欺负啊？是啊。 我一定要查出来，到底是谁在害陈诚？你说过你会让他被解约的。 为什么现在只是暂停？所以现在该你出场了，只有你的出现才能刺激大众的神经。我已经帮你约好了，明天会有你的专访。我说了，我不出面。现在可由不得你，除非你想看他踩着你继续疯狂。